我有一些心里话想对他说。凡小雨，我喜欢你。这是我们五四三八宿舍一号床的夏朗朗，我以彭慧友认识的舍友，全宿舍唯一不化妆就敢出门的人，全宿舍唯一没有一条裙子的人，全宿舍唯一没有一双高跟鞋的人，全宿舍唯一分不清楚口红色号的人。 也迷茫，所以你们的小心思呢？英文原版，深藏不露啊！原来你是个学霸。遵纪守法，规规矩矩。夏朗，我会对你们提过高的要求。你说你成绩这么好，为什么不去更好的大学？套用社会上的一句话来说，但是这位看起来毫无少女心的朋友，也有他埋在心底的秘密。 不好意思，不好意思啊，没事。你也喜欢看《海贼王》？我也喜欢看。我最喜欢里面的海贼猎人，跟我一样都是天蝎座，爱睡觉，爱喝酒，爱吃白米饭。 真巧，没想到能在这儿碰到你，我还在想什么时候约你出来呢。哦，洛洛，这是我高中同学夏朗朗，我是他大学同学洛洛。真是太巧了，夏朗朗，你也考了西传了？咱高中还有两个在工商管理，前几天我们还在一起商量要不要校友聚会呢。要不你们老同学先聊，我先撤了。哎，不不不不，我还有别的事情。 我得发个快递呢，我先走。我是这边。朗朗，我可算找到你了。上次你跑得太快了。哦，我跟夏朗朗是高中同学，我叫马依然。你好。啊，这是新开的老干妈，送给你们。 好女神送女神，你从哪儿弄的呀？学校后门右手边有一个黑店小卖部，东西死贵人还多，只不过你们有什么需要可以跟我说，我帮你们去买就行。谢谢你。微信聊，我先走了。拜拜。拜拜。哎呦喂，夏朗朗，跟我名字也一鸣惊人啊！好好说，什么来路？没什么来路。 他就是我一个高中同学，问他碰巧考上同一所的，不管什么来头，能大老远送给老干妈的，这绝逼是真爱呀！哇，活久见啊，一瓶老干妈要不要甩走走？哎呦喂，老干妈要，我出去一趟。现在谁比较厉害啊？听说你们班又有女生晕倒了，你没事吧？我没事儿，我这体格没那么脆弱。我倒是听说你们连有男生被罚匍匐前进。 爬的膝盖血肉模糊，差点残废啊！没那么夸张，我就是其中之一。哈？
那你没事吧？我没事儿，我跟我宿舍一哥们儿打配合装晕倒，本以为动作一气呵成，没想到教官一眼识破。你们是干嘛呀？本来想着去医务室骗点活人镇静水给你们，这大热天的，怕你们吃不消啊。你也知道我们医务室那么抠门，不晕倒就不给。对了，我跟我哥们儿发现一特别美的地方，很适合看星星，改天一起去呗。这样吧，我把我们宿舍人都叫上，你把你们宿舍的人也叫上，咱们一起，人都好玩。我走不动了，还有多远呢？快了。王嫣然，你老实交代，大半夜的把我们带到这种地方来，想劫财想劫色啊？不好意思，我宿舍哥们已经在准备了，就在前面。我白天站军自己累成狗，竟然还信你的鬼话。大半夜跑来这种地方练什么野神啊？啊，不行了，我走不动了。到了。啊？那。哇哇，好浪漫呀 ！Hello，Hello，Hello。嗨。哎，杨家倩没来也太可惜了。原来看星星是这个星星啊。不过你们那么多家伙事儿哪来的？这小卖部老板租的，怎么样？还不错吧？快坐，快坐，快坐吧，坐吧，坐吧，坐吧。可以啊。哎，那你要选真心话还是大冒险？我行动力差，真心话吧。哇，我们问什么问题啊？也不用问了，我自己说。哎呀，我酝酿了很久，但是一直缺乏勇气。今天借这个机会，我有一些心里话想对他说。哇！其实我第一次见你，就深深的被你吸引。我的眼神就再也没有从你身上移开。哇塞！但是我又不敢靠近你，只能远远的看着。默默地变着法儿地向你示好。你也喜欢看一次？这新开的网大妈送给你，好女神送女神。今天这一刻，我终于可以离你那么近，我想对你说，樊小雨，我喜欢你。说好的绝不伪装。这新开的网大妈送给你们，好女神送女神。谁放任孤独自闯？有失望，多美满。不过是偶尔逞强。老同学，牛掰！快了，我去睡了。走吧。这世界很酷。